就坐下来拍影片了。今天呢，我就要拍个，我今天看国外很多人拍的一个叫“不要行动挑战”。不动不动不动。因为呢，我们是属于比较像是，你让他看到美女，我看到帅哥，我们就会。我们就会跟对方分享，所以我觉得我们过太爽，是不是？其实讲真的啦，就算是看美女，我就看帅哥。你是看帅哥呗？啊，你是看到大奶妹？啊，就我就知道他在想什么。没有，其实我不是看奶之先，我是看你先。呀，这样剪。然后我们都不太属于会吃醋型的，是不是？看帅哥美女，对对，这个我觉得我们过太爽了，我们要给自己玩一下这个惩罚。然后今天要怎么测自己会不会行动？就是这个，这是配件，我们的道具，这叫做冷静温度计。它这边呢会有可以测你的脑波，然后看你的心脏有没有不动不动的跳。你测心跳啦？对，这心脏不动不动跳，姐姐心跳。不要在那边给我作乱，你不要踹踹一下。来，它这样子，你看哦。你个傻逼这样。OK， 这边只会这样。他会跑一个过程，哎，你是不是弄到头发？他会先感应你的，我刘海。戴我这个，全部人会变中分。OK， 还是开始测啊。我一题要测这样久啊？你太冷静了，你笑，哈哈哈。开始测啊！啊，你代表你心动啊？可能我在你旁边，你心动。我拳头硬哦。快美女时间。真的蛮漂亮，真的没有骗你。对，亮红灯就是代表自己行动啊。惩罚，哎，这样我要想一个惩罚，是我自己不会怕的，不会怕，不可以。给你扒，给你扒。不要，这个我不想要记。有扒会给你扒。是心动啊。Nice。我觉得我自己忍耐力蛮好的。等一下，第一个影片就是我的影片，我在等。我肯定超冷静的。然后输出会起哦，各位，来来看荧幕，看荧幕。好像不是你的菜啦。哎妈呢！我很想笑，不行。给我腰。啊啊，可以啊。有点心动。我没有心动，我是很想笑，所以这个跟笑有关，我觉得。其实这个题材呢，我觉得蛮开心的，可以看美女，然后可以坐在这边舒舒服服。嗯，我的美女呢？来哦，来哦。要变脸了是不是？不喜欢，我这里面只剩下内衣了，我要往下滑。我不信，我不信，我不信。我要往下滑了，你看，没有感觉。哦，你好无聊啊！出生了第二个哦。你可以走一点嘛。是心动了。哎，你走开。心动了。来呀、啊。准备给你了，哎，行动行动动起来，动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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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动起来，哎，突然夹了，啊，稍稍，你看到吗？对你不一样，我觉得我们是说分手，哎呦，我快笑死，到我了，不要磨叽，好像一个韩国艺人哦。我觉得他的脸太完美了，是不是too much那个表情动作 kiss 看我，大家你嘴上讲跟你心里上讲的不一样。坦白讲，我觉得他太 perfect 了，所以我要给他一个 respect， 给他去考分。但是我个人比较喜欢清纯一点的。你竟然会想这种 kiss baby， 你真丑。不行，大家各位帅哥们争气点好不好？这个影片是你的粉丝给你的。对，我叫他们投稿给我。都是他们觉得帅的啦，每个人觉得帅的定义不一样。对，这样我觉得我很帅，大家都会觉得他很丑，觉得他自制人他自己帅。真的有效 ！Oh my god！ 你靠吉利也是没反应呢，超级像。哇，我这个不是哦，他不会跳啊。哦，你可以。为什么？你以为你在抓住吉利？太惨了。
我很可以耶。可是啊、oh、before 不可以呗。是 before 不可以，可是 after 很可以哦。是啊，我心已经冷。如果你们看到我眼睛是这样子看哦，因为我要看那个灯啊，所以我会这样子看啊，所以你们不要误会啊。看。妆太浓了，是不是？我刚刚吓到我。因为我个人不是太喜欢妆太浓了。你不要讲他冷静，你不要再讲，是他里面一个小眼罩。小朋友出来的。没有，才两个。刚那个真的还好。还好啊，书生。他肯定是江佩玉。重点是哦，这个没 up 去 TikTok， 这是他自己手机的 video。对。哦，你喜欢我背你的感觉。啊！你看，都是你做太多了。上课专心点。你们男生喜欢女生做这种动作吗？对对啊，对对，喜欢的嘛。以前会喜欢，现在不喜欢。就是喜欢。哈哈哈哈哈哈！那女生蛮漂亮的。哎呀，这个要贴，我其中一个。我们说易烊千玺。哇，这个你有心动吗？这个是你喜欢的菜耶。你又不懂啊？看满分了，各位。我喜欢的类型哦，像易烊千玺真是我的，他的性格。易烊常勇呢？下一个，看。啊，这个我看过啊，看过了吗？这我觉得蛮厉害的。刚刚不是碰过我吗？刚刚是另外一个，不同歌。同个人啦、啊？不同人吧、啊？不同人，我眼盲哎，我不认识。这个。我记得刚才看过、啊、那个脸。我发现他是属于那种嘴巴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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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哎，这个还好，瘦瘦，结果都特别高啊，那种爆棚的。我看他拍这么辛苦，respect 他，给他一个满分。加加，因为前面我 list 太多了，所以我是要给他们一些 respect。准备好心动了没有？你人生心动瞬间要来喽！我们刚刚不小心看到一秒，给你们看这个影片。来。在那一年，有我在你的身边。哎，对耶！你没有绑呀？好坏掉！我老哎，在韩国那时候看我拍 TikTok， 你有感觉？我老先生，我想问你是这样的人，我喝汤那边对我有感觉？哎，对你心动可以吧？哦，对对对。我不信，我不信，我不信那边的好看区。我猜啦，不同人啦，这不同人，这肯定诚实面对自己的心，感觉是马上飙红灯。这个变了过后真的漂亮很多，是同个人呗？再看多一次，看。看多一次啊。我觉得是他妈妈跟他。差太多了吧！你在故作镇定。对啊，心动是没有错的。心动两次就是有。只要我没有动就好。你心动两次就是有错。心动好过。女人心动两次代表什么？你心里下个出轨，自己出轨啊！快啊！也是你喜欢男生。真没反应哦！对啊，为什么？我直接带去。我不想看帅哥、啊。给我送，给我送。啊！你们不要！不要咬那么小，咬快点。但我没有咬你，欠咬。用力好不好？冷酷。你这个博美，我是比特犬。没有没有，美女美。谁？我心动，我心动，我帮你。哎呀，很好看啊！搞掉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已经是
交往五年了，没有办法对于对方行动了，就跟你配合机也是我们决定配合不是，我差不多了。为什么我一直被咬了？你都没有被咬了。对，我要争气一点，争气一点，加油啊，加油，尽量行动啊，不要争气一点 ，Go！ 欧巴，欧巴。感觉很高。不是你的菜呗？有一点，有一。哦，你后面来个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没有觉得很帅啊。帅啊。那我是属于什么型的女生？你属于泼辣、脾气不好型。快点播，快播。我很小，我想看。这个我也不相信会。是我喜欢他，就喜欢稍微干净化，是蛮可爱的哦。2003年呢，好小，17岁。本来我的心跳很高的，但是因为想要17岁接下来呀、啊。你不想想那妹妹？不要把我当 Danny。哈哈哈！哇，蛮帅的。哎，这个我觉得帅，这个是大陆艺人嘛。帅了这个，啊，忍不住了嘞，有偷高潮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人家一八三嘞，人家起码一八五哎，不心动吗？不心动吗？你说。你这个159的小孩，169的小孩 ，sorry， 171，好痛。希望最后几个影片会有一些我喜欢类型的女生的，就是干净的。我啦，其实我蛮喜欢素颜漂亮的女生。我嘞，宿舍就是素颜漂亮的女生。开，我不信，我不信，我要看两遍。哈哈哈哈哈我要给这个 respect 敬，真的，你太棒了，你是全部里面最漂亮，这个好笑，真的。我的最后一个啦，变睛变睛，打开来看哦，最后一个很够力，真的会让你高潮，真的那个水哦，不要讲水，就开始。最后一个影片，到底书生会不会高潮呢？来了 ，Go， 再开一点，开一点。这个身材也是我喜欢的身材，我喜欢这种身材。哎，表哥哦，那我不懂为什么啊？这个真的是我喜欢的身材。这个身材哦，不管你样子长怎么样，都加很多分。长在你这边就完全扣分，太壮了。它粒粒分明，我不喜欢那种很大刀了。其实我是喜欢那种嫩嫩哦，是粒粒分明。因为有时候人美没有用，人美心要美。心美的话就是让人家看到开心欢笑。刚刚那个女生带给我很多欢笑。2020，没有听得懂啦。我把朋友献给你们。看不清楚，再一次。OK， 朋友，找到几个适合你的了，我觉得都适合你。两颗。哈哈哈！哈哈！哈哈！你下架没有？我真的起，我没有起。来，我们来让常勇看他的最后一个了，就可以下班了。来啊，最后一个。这个是你最喜欢女生是不是？哦。那我不会耶。不是很美。她就是那种厌世型女生。很精致，不会吗？但是我喜欢可爱青春。打电话。来，最后一集，来作为。我要里面最痛的，一根咬我很多下来，我咬。好了，就是影片拍到最后呢，怎么样？我个人觉得，其实人美不美哦是其次的，最主要是你要怎么去待人啊，你的道德啊。2020，这个影片只是一个娱乐影片，所以我们讲话你们不要这么认真。你是不是伤好别人的心？对不起大家，我菜太好了，嘴巴是欠了一点。我道歉了，各位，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影片。现在大家就是就尽量不要出门啊，不管在台湾的朋友们还是在马来西亚的朋友们。然后现在疫情蛮严重的，多戴口罩，多喝水，多洗手。OK， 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拜拜。Magic time。
跟我讲拜拜。拜拜。